大家好，昨天呢，我收到了美国 PayPal 的一笔付款啊，那么我是收款人啊，这笔款的话大概就$100左右嘛。那这个款的话收来之后啊，PayPal 公司给我发了个信啊，让我添加这个税务 ID， 然后避免备用预扣税啊。因为现在美国的法律呢，它更改了，如果说呢你收到$600或以上的话啊，作为这个商品或服务的每年的话，这个 IRS 啊，美国税务局啊，会给你发一个1099-K 的税表。那如果说你不去添加这个税务 ID， 那它默认的话就把你预扣税扣24%。那所以说呢，这个的话我们尽量的话还是先提前添加吧啊。那我们看看具体规则怎么样子的。刚好美国的 PayPal 公司呢，它提供了一个中文版本的服务啊，这边的话官方说明。那么美国纳税人的 PayPal 税务冻结这边说的很详细啊，如果说一年当中收到$600的商品或服务款项时啊，需要向您发送美国的1099-K 纳税申报表。如果说你不管的话啊，不提供这个 SSN、ERN 或者说 ITIN 的什么美国纳税识别号的话，它就要预扣24%。那么我朋友呢，他建议我提供这个 ITIN 啊，但是我没有去申请，暂时还没申请。申请的话也要大概1-2千块钱吧。那这个如果说你为了方便的话，可以使用这个 ITIN 啊，这个申请的话有专门中介做这个东西的。那如果说我不添加美国纳税识别号会怎么样呢？啊，它这个有宽限期啊，宽限期的话，那么它把你的收到付款冻结啊2个月，2个月宽限期还过后之后，你还没有添加这个税表的话啊，那你就他把这个所得付款的24%啊给税务局了，等于说600的是免税额，600以上的话，那个钱的话就要24%扣掉了。那么这边说明啊，总金额未达$600之前收到的付款也需要缴纳备用预扣税吗？如果说你超出$600的话，那么它其实之前的$600它也要收24%啊，这是很黑的啊。如果说你不超出的话，它就基本上是没问题的。我什么时候才能收到付款？那么首先的话，您可以随时确认您的美国纳税识别人的身份，那么以避免收到付款呢缺失这个纳税识别号啊，然后怕被冻结或缴纳备用预扣税。那正常来说的话，其实呢很多人的话直接可以在里面添加成非美国纳税人啊，那这样的话就避免了税啊。其实呢中国公民是可以注册美国 PayPal 的，然后也可以避税的，但是我呢里面用了美国地址，所以说呢我产生了一个问题，就是他们把我默认成为一个美国纳税人了，所以说我要把地址改成中国才可以啊。等一下的话我会演示一下。我们可能都知道啊，美国的 PayPal 有个好处就是可以给朋友和家人发送资金啊，而且呢这个资金的话基本上是免手续费的啊，那么这个很方便。那这个税法的话，它是仅适用于收到商品或服务付款啊，但是如果说呢你收到朋友和家人付款的话，这个是不影响的啊，就通过的 friend 的话方式去付的话没关系的。好，如果说你备用预扣税被扣掉之后，你再去添加税表，然后呢可以退还吗？不可以退还的啊，无法退还，这个的话很麻烦啊，所以说呢尽量还是早点去确认吧，我一直没确认过。那么有问啊，如果说我收到付款为其他币种该怎么办呢？比如说你收到欧元、日元啊，这个的话，那么按照汇率来算是吧？这边刚好有一个说明，就是跟我相关的问题啊。如果您因拥有美国地址或关联的美国银行账户等原因被推定为美国实体公民或个人，因此需缴纳美国税款啊，则在您收到$600或当地币种时，该税法仍然适用。所以说呢，我就是被推定为美国的纳税人了，因为我既有美国的银行账户和美国的地址。那下面这条的话说明什么呢？就是如果说纳税识别号没添加的话啊，它这个钱会被冻结啊，币种不能兑换啊。有时候我们可以把欧元换成美元。那么如果像你虽然说有美国银行卡、美国地址，但是你的身份其实是非美国纳税人啊，这个不影响，但是呢你要去申诉一下啊。那比如说是我如果说不是受美国税法约束的美国实体、美国公民、美国人，我们可以在确认美国纳税人身份时啊，通过证明您的非美国税务居民身份告诉我们。所以说呢，对我来说的话就是比较麻烦一点啊，我要去把它改成一个非美国税务居民。打开美国 PayPal 之后呢，右上角这边有一个红点，然后点一下这个铃铛啊，添加这个税务 ID 啊，这个还是个提醒啊，让我避免这个24%的扣税。然后呢，他这边还是要我提供这个东西信息啊，我这边呢找不到这个联系方式啊，然后他还是强制我提交这个 tax ID， 然后呢我这边呢搜索了一下 help， 然后搜索联系方式啊，然后再搜索这个 tax 相关的事情啊，这边刚好呢他这边的信息跟我的情况是不匹配的，那么我呢
就只能这个 email us 啊，这个很难找。好，这个地方呢，我就可以输入一些信息啊。那么我把它一些话复制进去啊，然后跟他说我是非美国纳税人，然后我没有美国的绿卡，也没有美国公民身份，但是呢，曾经呢我在美国旅行的时候呢，我开了一个美国银行的支票账户，并且呢我用的地址是我们朋友家的住宅地址。那所以说呢，这样的话产生一个问题，就是你们认定我为一个美国纳税实体，那页面上的话没有显示说可以提交非美国纳税人的身份证明，一直让我提交这个 SSN 和 ITIN 啊，然后我就提交送上去啊，然后我先把 email 发出去，只能这样子办法了，没有别的办法，因为根本就没有提交这个入口啊，所以说呢，现在等一等这个他们回复。经过大概10多个小时时间呢，他给我一封回信了啊，这个回信的话，你在邮件里面是找不到的。邮件的话，虽然说有提醒，但是它没有内容的，你必须打开之后呢，再点这个铃铛，然后再打开这个信息 messages， 然后查到这个信息。那我们看一下这信息什么内容呢？这个信息呢是告诉我呢，就是还是关于这个税务的规定啊，然后呢让我按照要求呢去操作。操作的话，如果说完不成的话，如果说我在里面无法完成认证工作的话我希望主动完成，尤其是我是外籍身份的证明的话，那他填写此表啊，这个表的话它是有个链接的，然后把这个表格填完之后呢，发这个邮箱啊，然后就可以了。那么这表格的内容呢是什么样子的呢？就是这里确定这个付款人、纳税人的身份啊。那这边的话问你是不是美国公民、美国实体、美国纳税人的身份，然后我选择 no 啊。如果选择 yes 的话，那你就下面不用填了，你就这边的话W9 的表格，然后寄到这个地方啊。如果选择 no 的话，你就填写这个下面的表格，然后再寄到这个邮箱地址啊。首先的话是这个名字、姓氏、地址，地址的话要包括邮编，然后再写这个 PayPal 的邮箱地址，然后下面呢是2个声明要勾选啊，然后再签名和日期。这个的话你要打印出来，然后手写之后呢再扫描进去，然后再发过去。尤其是关于这段内容的话，很多朋友呢可能看不懂，我给大家翻译一下。这段文字内容的话，其实是一个责任声明啊，就是说呢，你如果说伪造信息或者说虚报信息的话，那么你这个可能会被严格处罚，是吧？ PayPal 自从我上次提交表格之后呢，他又给我回信了。这封信的话，在我第2天我是收到的。那么他这边说的话，要求就是说我还需要2个操作。第一个操作的话就是填写 W8 表格，还有的话就是提交一个护照证明。那么这个 ID 的话，说实话身份证也可以，但是身份证上没有英文名称，所以说呢，我建议是各位使用护照啊，不要过期的政府文件。那么我们尝试一下。那么根据他给我们的链接，我们连接到这个美国税务局的官网，这边的话有2个表格，别弄错了啊。这个的话是实体，这个的话个人的话就用选择这个。然后打开之后啊，我们就要填写这个表格，我们可以把下载下来，这边有个下载按钮。然后的话，这边分为第1部分、第2部分、第3部分。第1部分的话，主要就是识别这个受益人，那么填写受益人的信息，比如说居住地址啊、国籍以及邮件地址等啊。如果说你有 ITIN 号的话，那你要输进去；如果没有的话，那就不适用。那么第2部分的话是一种声明啊，如果说你有特殊税率的话，那么你可以输进去；如果没有的话，就不用输。接下来的话其实也是非常简单啊，就是一个声明嘛，然后你就签名，然后日期就可以了啊，然后就行了。自从我上次把 W8 的表格提交上去之后啊，他又给我回信了。那么回信的话啊，告诉我一些信息啊，让我解释接收的款项，还有解释为什么要开这个美国的PayPal账户，还有就是让我确认是否现在目前居住在美国，还有就是完整的 W8 表格。上次W8 表格不填写了嘛，但是呢，因为最下面签名的话我是用数字签名的，所以说那个日期啊可能是中国日期，他看不懂。那么我建议的话，这次的话我就是打印下来啊，前面的部分全部电脑填写，然后打印下来。打印下来之后呢，我用手写，手写之后再扫描上去啊。他这边说我遗漏了啊，这个 blank。那么这样的话我就再提交一下。最后呢，我很不幸啊，他把我的账号给限制掉了，而且呢是永久限制。那么原因的话，说实话，我跟他抗争了一下啊，其实呢也没有任何的用处。那么他这边呢给我了一个回信啊，你可以看到啊，他说呢就是本来的话我为了避免这个征税，所以说才去申请 W8 结果没申请成功，结果他把我账户给永久限制了。
然后现在还不能反驳啊，没办法申诉的。然后他还给我发个邮件，那么邮箱的话里面有信息的，他看看他怎么说吧。好了，邮件的话他就说的很简单啊，就是用那个虚拟语气的将来时啊，就是说以后我如果说有了这个 ITIN 号的话，个人税号的话，我提供文件，他们可以做一个重复审查，在那个时间。那现在的话，我完全没办法，除非就是我现在有这个美国税号，否则的话这个账号解不开的啊，那只能这样子了。我听我朋友讲，他曾经有过美国税号，然后还会被封的啊。如果说你有美国税号再被封的话，那这种情况的话，你可以不停的去这种社交平台啊，跟他们去沟通啊。如果再不行的话，投诉美国 BBBB 3个 B 那个商业管理局这个只能这样子的。那如果说我不去搞这个 W8 的话，说实话，这账号只能相当于付款用，也没什么用。只能说现在政策越来越严了，因为它以前的话是2000美元，好像是多少美元，现在的话是600美元就要开始天天提示你了。你收个稍微大点的几十块钱，就会被提示。